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的前言部分的前两段，难度指数为3星半，比较适合4级以上的同学来看。I'm standing on the red railway car that sits abandoned next to the barn. 我站在一个红色火车车厢旁。Car 在这里啊，不是汽车的意思，而是火车的车厢。后面有一个定语从句来修饰这个车厢是怎么样的。Sits next to the barn 就是在这个谷仓的旁边。Sit 在这里啊，不是坐下，而是位于。那这个车厢处于 abandoned 的一个状态，废弃的、被遗弃的状态。所以这句话我们就可以理解为什么什么的车厢。我站在一个谷仓旁边，废弃的红色火车车厢旁。The wind saws whipping my hair across my face. 狂风呼啸，这个风呢，吹拂着我的头发，吹到了我的脸上。Whip 是鞭打的意思，从这个词我们也可以凸显出来风的猛烈和强大。Pushing a chill down the open neck of my shirt. Push down 是往下压 ，chill 在这里可以理解为冷空气或者是冷风。这个冷风呢，就吹到了我敞开着口的衬衫里，由这个风吹到我的脖子上。The gales are strong this close to the mountain. 靠近山的地方，风就比较猛烈。Gale 它本身就是大风、狂风的意思了，用一个 strong 来修饰，说明这个风力是无比的强大。就好像 the peak itself is exhaling， 好像山顶在呼气。Down below.The valley is peaceful and disturbed. 往下看，山谷是平静的、未被打扰的状态。Meanwhile, our farm dances. 与此同时，我们的农场在随风起舞。The heavy conifer trees sway slowly, while the sagebrush and thistles quiver. 这个笨重的、体积比较大的针叶树轻轻地摇摆。Heavy 在这里啊，我一开始把它理解成了茂密的针叶丛，风很大。但它只是轻轻的摇动，说明它的体积比较大。While 在这里相当于一个 however。然而山艾和艾丛瑟瑟发抖 ，quiver 是在颤抖的意思，说明它们两个的体积没有那么大。在这里我们可以理解为这两种植物被风吹得弯下了腰。Puff and pocket of air 比较讲究 ，puff 我们知道是喷发的一个状态 ，pocket 它只是口袋，但是我们如果看英文的释义发现。有一个 an enclosed space， 一个密闭的空间，但是空气它不可能是密闭的状态，所以跟 puff 喷出形成一个对比的话，它的气流就稍微弱了一点，在这里就把它处理成了涌动和喷发。Behind me, a gentle hill slopes upward and stages itself to the mountain base. 在我的身后有一个平缓的山丘倾斜而上。要把它自己和山脚处缝合了。Gentle 我们知道是温柔的、温和的，比如说 gentleman 绅士，在这里它表示坡度比较平缓的、不陡峭的。Stitch 是缝合 mountain base. It is synonymous with the foot of a mountain 山脚。If I look up, I can see the duck horn of the Indian princess. 如果我向上看的话，就可以看到印第安公主的黑色身形。The hill is paved with wild wheat. 这个山丘上铺满了野生的小麦。Be paved with 是指充满，到处都是。If the conifers and sagebrush are soloists, the wheat field is a corpse of the ballet. 如果针叶丛和山艾是独舞者的话，这个地方它明明是独奏者，我们为什么把它理解为独舞者？因为与后面的芭蕾舞团要形成一个对照。那么麦田就是一个芭蕾舞团 ，each of them following all the rites inversive movement. Stem 是植物的根茎，在这里它指麦秆，每一根麦秆跟随着其他的麦秆有节奏的舞动着。Rest 剩余的 all the rest 就是指剩余的麦秆。A million ballerinas bending one after the other. A million 是指百万，在这里可以指无数个芭蕾演员一个接一个的弯下腰。As great gills dent their golden hides. Golden hides 是金黄色的头，但是在这里啊，它指的就是麦穗。离远处看，其实就形成了一个面，所以这句话可以理解为，就好像狂风。在麦浪的表面形成了一个凹痕。其实我们看到的一个
风吹麦浪，就是风在麦田的表面形成了阵阵凹痕。The shape of that dent lasts only a moment. 这个形状指的就是凹痕，只是持续了一瞬间。As close as anyone gets to seeing wind， 就好像人看到风一样，也是一瞬间的事。As close as 指的是两个实物非常的相近或相似，这里只是凹痕和风都是稍纵即逝的东西。好，今天就看前两段。今天我们来学习鸟山前言的3、4、5段，难度指数为3星半，比较适合4级以上的同学来看。那前两段我们看了作者往下看可以看到山爱和季从在跳舞，那么往上看可以看到印第安公主的黑色身形。现在接下来往其他的地方看，能看到什么呢？ Turning toward our house on the hillside, I see movements of different kind. Toward 朝向我们家的房子看，这个房子就在山的半山腰或者是山丘上。根据前面的内容，我们可以看到这有一个山，而连着山脚的有一个山丘。那我们家的房子，作者家的房子大概就是在这个位置。那他看到了不同种类的动作，这个动作与前面的山爱还有季从以及野燕麦相比较而言的，它们是植物。那接下来看到都是自家房子的影子。Tall shadows stiffly pushing through the currents. Tall shadows 指的就是房子的影子，僵硬的在气流当中来回的穿梭。Current 在这里表示气流，其实这是一个相对应的观念啊。房子的影子它是不会动的，动的是气流还有时间。My brothers are awake testing the weather. 我的哥哥们都醒了，来测试着外面的天气。这个动作如果中国地的人比较清楚，比较关注于天象，来安排自己的农作时间。I imagine my mother as though hovering over bran pancakes. 这个作者根据平常的印象想象出来的画面，我想象着自己的妈妈在火炉旁正在煎麦麸煎饼。Hover 这个词它是盘旋，在这儿只是说妈妈在锅边和案板的旁边来回的穿梭，来回的走动。Bran 是麦麸和麦糠，他接下来还想象了爸爸的动作。这个 picture 可以理解为勾画，我勾画了我爸爸 hunched by the back door. Hunch 是弓着腰，佝偻着，弓着腰靠着后门。Lifting his steel-toed boots and threading his calloused hands into welding gloves. Lace 它的原型是 ing 去掉变成 e。Lace 是系鞋带，作为名词来讲有蕾丝。Steel-toed 是个形容词，钢制鞋头的，证明这个靴子有着钢制的鞋头。爸爸正在系这个鞋带，又把自己长满老茧的双手放进焊接的手套里。Thread 它本身作为名词来讲有线，穿针引线，但是作为动词它表示使穿过，就是把爸爸的手放到手套里面这个动作。On the highway below, the school bus rolls past without stopping. Highway 表示公路，那在公路的下面，校车经过却没有停下来。Roll 它本身有翻滚和滚动的意思，在这儿它表示行驶。我们可以想象出来这样一个画面，因为他们家是在山丘上，然后这有一条公路从这儿经过，但是没有停下来。I'm only 7, but I understand that it is this fact more than any other that makes my family different. We don't go to school. 我才7岁。我就很明白这样一个现实，这样一个情况，就相比较其他事情呢，我们不去学校这件事情，是使我们的家庭和其他的家庭不一样。Dad worries that the government will force us to go, but it can't. 爸爸总是担心 government 会迫使我们去上学，但是呢 government 是不可能这样做的 because it doesn't know about us. 但是因为它并不知道我们的存在。For if my parents' 7 children don't have birth certificates. 我父母有7个孩子，其中有4个孩子都没有 birth certificates， 表示出生证明。We have no medical records because we were born at home and have never seen a doctor on earth. 我们也没有医疗证明，因为我们在家里面出生，没有看过医生和护士。We have no school records because we have never set foot in a classroom. 我们没有学校证明，也就是没有学籍嘛，因为我们从来都没有进过教室。
set foot in 是踏足于进入到某个地方。When I'm 9, I'll be issued delayed certificates of birth. 当我9岁的时候，我就会，这是一个将来时，我将会收到一个迟到的出生证明。But at this moment, according to the state of Idaho and federal government, I do not exist.According to 有根据的意思，现在我们可以理解为对什么什么而言。对于爱达荷州和联邦政府而言，我并不存在。他下面说一句话很有意思 ，Of course, I did exist. 当然，我确实存在。他强调了一下。那我们今天先看到这儿。